乡亲啊，继续要来讲这个饭圆北中南大无同，像宜兰一定爱煎一底赤赤的卵包，爱搁来淋豆油。啊，那中部是夹一底控肉，下港就是包皮蛋，上受欢迎。烧腾腾的紫米饭，要佮你清烟，将配料放入去，是讲卵包加豆油倒入饭圆内底。你敢有看过？我就是从小都这样吃，可是我觉得有加酱油的话，可能就是会比较有味道，有油条啊、菜脯啊，然后煎蛋。宜兰在地传统饭圆，不少民众拢会来一粒仔煎卵，佮加豆油。大部分荷包蛋会加。宜兰的饭圆除了卵包，一定佮爱淋豆油佮咸油才有够味。台中是到一大片到肚肚的控肉，或者是肉排；啊，那南部的乌金饭圆是加入重口味的皮蛋，或者是咸卵。拍开冷霜，将控肉拿出来，迄个老汁插插的。台中路边卖饭圆的，拢会当看到一大鼎的控肉，因为民众都是爱这味。那个控肉挺有嚼劲的，是很有高沙味吗？哎，对对。哦，控肉、卤蛋，还有葱蛋跟油条。皮蛋的两人各会看戏，配咸卵两种不同的口味夹做伙，这就是高雄人上爱的乌金饭圆。买7粒，来7粒，哎，那个滋味哦，我都知好食，要安怎甲你讲好食？好食甲唔知影要安怎讲，大家小巷拢看会到的饭圆，因为北中南对食食的习惯和口味的无同，好在地美食加更加侪创意加好滋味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